又少了一个，不用看，这有个小伙子肯定又掉下面去了。啊，我都看到他的嘴了。这家伙天天越狱，他该不会是感觉这下面才是他的家吧？每天都往这儿跑。呦，起来了，开饭了，回窝里开饭了，在这儿开个屁啊！进去。养了几天，长大了一些，好捏一点了。前2天是真的捏都捏不起来哦。来吧，来吧，来。这个小的为什么不张嘴？哎，快来，快来！太小了，只有挖耳勺才能喂啊。其他什么工具给他们喂食，我感觉都有点不合适。你们看吧，它这个嘴巴就挖耳勺这么大，甚至小的这个的嘴巴还没有挖耳勺大嘞。而且不知道各位发现没有，随着时间的推移啊，这2个家伙越来越黑了。不知道的还以为我把他们俩放烤箱里去烤过嘞。我也很奇怪呀，为什么这2个家伙会这么黑？有时候不仔细看还发现不了，就是光线不好的时候。把它们端起来好喂一点。哎，你走开，你把小的压住了。你吃的差不多了就算了嘛。把这个小的再喂一点。你别压到他哥，都给了你1勺了。走，起来，你起来，张嘴吃东西。来，先看一下这个昨天出壳的，看看他们有没有喂啊。哟，这味道还挺不错哈。但是旁边这个蛋好像就不对劲了。昨天下午上来检查的时候，发现它在破壳，然后我就没管它，给它放回去了。这今天早上一来看，哦吼，这家伙好像挂里面了，而且看样子小灰灰他们好像帮他破了一些，但是为什么他没出来嘞？啊，在这还是暖和的，这浮着，不过看样子都已经死了好久了。也吸收干净了，啥问题都没有，但是它就是挂里面了，好可惜啊！剩下这一颗也在起嘴了，看到没？蛋壳上有点裂痕，应该明天会出了吧？给它们放回去。这个再喂我就放心了，好像是昨天下午还是昨天上午出来的。接下来就要看他们喂的怎么样了。把头一扯跟个毛毛虫一样，怎么这么多毛呀？把木屑给他们刨一下。我垫的这么厚，但是吧，这2个猪老是把木屑给刨开。去吧，来，回去了，过来，来嘛。小灰灰，以前很亲人啊，后来生了蛋以后就不管我了。这个是鸟爸小灰，这家伙本来是很亲人的，但是他喜欢咬人啊，后面我就没和他玩了，咬人特别痛，随便一刀就是一个口子，有时候咱这细皮嫩肉的是真的遭不住他咬，干脆就让它繁殖算了。还是没忘哈，好久没听到他吹口哨了。回去吧，好好照顾你们的娃呀。呀，这你看这粑粑拉的，这味道还有点大呀，这么大一滩。自从孵蛋以后，他们都这样拉。我的天，遭不住。哎，最可惜的就是这个了，就差一步，你就可以活了呀。为什么就不努力努力嘞？快洗！哎呀，大黄洗的好开心啊！
哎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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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呀，搞我一脸的水，一下就变成落汤鸡了。这家伙不干正事儿，洗完澡跑到小伙子笼子上来逗小伙子来了。大黄就跑到我身上来擦。来，伙计，你出来不？出来洗澡。这个猪完蛋了，变得特别怕人了。看小伙子，这个小嘴张着，人家在他笼子上擦水，他就想咬人家。来来来，门已经打开了，快出来洗澡，小伙子。来，来吧，来我接你，快来。哎，出来就跑，跑什么？嗯，戴帽了，长漂亮了，这小伙子。又跑过来找二黑了，但是二黑没在笼子里。这小屁股可以生蛋了，每次看它蹦蹦跳跳的，特别可爱。哎呦，最近确实长胖了呀，摸起来身上肉肉的。现在长大了，却突然成了哑巴了。以前这样抓着它，它会嘎嘎嘎的叫，现在它好像叫不出来一样。不行了，不行了，抓不住了，抓不住了，它要跑了。咦，跑不掉吧？你倒是叫一声呀！怎么突然变得这么安静？啊，叫也不叫。你这叫的还不如不叫。好了好了，去吧。还是大黄乖，随便摸。我发现大黄性格是真的特别好，这么多只牡丹中就它最温顺，随便怎么摸它，它都不生气，而且还很享受的样子。有时候被它粘的我都有点烦了。大黄，行了，让他们再回去晒晒太阳吧。